street food in China. 一个来啊，一个加火腿吧。啊加，然后辣子少一点。对。看红料了。哦哦。打一个鸡蛋。辣椒少一点。然后呢，在上面抹一些酱料。然后再撒一些蒜末什么的。塑料袋子要。哦哦。